们下面来对变压器进行详细的检修。变压器的检修方法，先看第一种，外观检查。在没有拆下之前，我们可以先通过观察初步判断变压器是否损坏。上一讲我们说过，变压器的桡阻短路容易烧保险，所以反过来，在保险丝熔断的情况下，变压器损坏也就比较严重，一般可以从外观直接看到烧焦、变形、发黑、变色的现象。再是看变压器的各个引脚有没有虚焊、偷焊，以及线圈跟引脚之间也要保证连接完好。第二步，电阻测量。从我们拆解变压器的结构得知，一次摇阻的这个引脚跟中间的这个引脚咬最里层是同一根线，所以这两个引脚相同，而这个引脚又跟里面引脚同一根线咬最外层，因此这三个引脚都是相同的。同样的道理，二次摇阻的6个引脚也都相同。我们来测一下，将外表选至负0档。一次摇阻，这两个引脚接的是最里层，相同。如果不同的话，说明最里层线圈断路。这两个引脚接的是最外层，也是相同的。二次摇阻，六个引脚都要相同。如果哪两个引脚不同的话，说明该层的线圈断路。一次摇阻和二次摇阻之间有绝缘胶带隔离，所以测它们的阻值应该是无穷大。如果其中任意哪两个引脚相同，说明发生短路，无论是断路或短路故障，都要把变压器拆下来，重新咬制损坏的线圈，并重新缠咬胶带进行隔离。也可以直接把整个变压器换掉。还有一种方法是电压测量。在家电的情况下，测量变压器一次摇阻电压正常，而二次摇阻无电压，即有进无出，也可以判定变压器有问题。这是变压器的3种检修方法：外观检查、电阻测量、电压测量，请大家掌握好。下面我们再看后面的线路，先看一次摇阻这边，过来连到这个引脚，我们看它也是一个变压器，上面标识为18204161581V1，引脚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个，我们也把它取下来，取这个载回电源的 BX1116
KK9955，其中16是这个长度为16毫米，一般电源都是用这个尺寸。后面的8个音节。这边轻轻放动，把镊子从底部空档插入，平稳的取出来。它上面的标识为 T2，我们把它也拆开来看一下结构，请大家一起动手。只有先熟悉它的内部结构，才能更好的理解和分析这份电路。我们按这个步骤来拆。第一步，解开缠咬胶带，把这个标签纸撕下来，拆开这里的胶带。大家拆的时候注意留意一些细节，为我们以后安装和维修提供帮助。第二步，取下一固定架，这是取下的一框架，一个装在这里，一个装这边，两个对接成约字形。标签上的1-16就是表示1磁芯尺寸为16毫米。第三步，拆外层绝缘胶带。可以看到这一层接的是2次摇出的这个音脚，咬之后接到
这个音架1圈、2圈，注意它的压制方向。第4步，压组还原。点开一个音架，把线程还原，接着拆第2层绝缘胶带，压组还原，依次内推。因时间关系，我们就不演示后面的拆解过程了，请大家自行完成。下面我们来自习题，充电强点 Home 进学论坛，自学电维修第020讲习题1，检视变压器的3种检视方法。2，请你动手用电话对题进行测量，并记录你测量的电压数据。3，请你根据题2的拆解情况，简述其内部结构。